兄弟们好啊，我是白柱，欢迎大家来看土木工程第一视角啊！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拆模的地方，这个是我们1层的框架柱，柱子拆模了啊，整体看起来还不错啊。这个表面啊比较光滑，光不光滑主要是看这个正导到不到位啊，正导到位就稍微光滑一点。现在我过来看还不错。现在所在的位置啊，是我们这个结构 A 栋2段的一个地上2层的一个底板啊，现在已经绑扎完毕。这个水电呢，把这个管子也都接好了啊，就剩下打灰了。本来今天打灰呢，结果泵车没有来。下班了，兄弟们，骑我的小电车溜一圈。这个停电了，不是停电了，下雨了，不过无所谓啊。下着小雨，感受一下下雨的北京啊！出发了，兄弟们！戴上耳机，听着歌曲，出发游玩儿，兄弟们！今天这个项目查这个环保啊，又是一顿批。我们在这个工地上查的太严了，真的查的太严，感觉工作很不好开展。反正只要查的话，不可能没有问题。别说这么大工地儿，你就去查一个断电，去查一个小店铺，查它的消防都肯定有问题。地上有个烟头都不行，太难了。所以项目，我们这个项目真是担忧啊。我下班了，出去游玩，拜拜。兄弟们都准备好了，骑电车要走了，雨衣都准备好了，包里背上了。结果电车没电，昨天晚上充了一晚上没充进去，服了，坐地铁了，兄弟们。那行，开饭了啊，兄弟们。但是